这孩子黑眼圈怎么这么重啊？孩子从小就这样，还是营养没跟上噻，要补补，得多吃点肉嘛。没错没错，可惜我就钓了一条鱼，不太够啊，吃什么肉好呢？看着我干什么？我带着奶呢，来喝奶吧，来来来，大家一起喝，一起喝。是不错。那肉呢？喝奶就够了。蒙牛送羊，新年更要强。蒙牛。